大家好，9月22日天气一样非常酷热。虽然呢早已经开始进行换季种植了，不过呢看这狗在放风的时间呢，也只躲在一两处纳凉就知道天气有多热了。因此呢，人也要学聪明一点把时间拿来做设施或是环境改善算是不错的时机尤其呢要种冬天的菜呢，防虫网呢更是重要的措施买了30圈的粗铁丝牵线共花了210元台币据老板说呢，这一圈约6尺长等于180公分，共约有54公尺长打算呢自行搭设防虫网但也有防鸟与防狗的效果了。预计呢先做几组日后呢每组就是小型的网室了。因为呢这铁丝是称斤卖的也觉得不贵就奢侈一点用好了。首先呢要先剪一段当基准长度了。而因为要让支撑搭设的高度更为一致呢，也方便搭设时呢更为快速所以呢将插入土壤的深度呢也一并量测好个人考量的因素是网子宽度来进行修剪支撑铁丝的长度因为吸地的宽度呢是可以自行调整的，网子不好加大所以呢就针对网子宽度180公分来进行裁剪。第一根支撑铁丝呢是预留呢插入土里的深度左右各留有20公分这只要第一根呢量测准确一点后面依据第一根进行修剪呢就可以很快速了。为降低误差呢，拿根约20公分的铁棒呢，在两侧各再先折一个转折点再把两侧多出来的20公分呢把它扳直。这样的做法呢是可以确保上方的弯曲处与插入土里的深度可以固定让产生的误差呢极小化。裁剪与弯曲折好的成品呢样子就像这样虽然形状有点奇怪不过这样做呢可把搭设时的误差控制住现在就实际来进行验证事先的设想与实际操作呢是否方便可行因为已经预留压入地底的深度所以呢完全不用再考虑一旁压入的深度，把扳直的铁丝牵线呢直接压入地底就可轻松完成了。至于上方的弯曲度与高度调整呢，可用脚踩住那个地下转折处，要拉高也不用担心又把那个地底的铁丝给拉出来，这也算是铁丝扳直的一大好处了。至于为何还未种植就先进行覆网这也是因为呢时间不够将所有的作业呢一次完成分段完成的话呢，先进行覆网确认可行后呢，随时都可以再进行移植顺序有点颠倒只是配合自己的时间因为若是先行移植无法当天完成覆网呢，前面平时呢这有太多鸟进行群聚行为隔日再进行覆网的话呢，应该幼苗已经被啃食残害到非常夸张了。所以虽然结球莴苣波士顿莴苣几乎不怕虫但幼苗偏偏就很怕鸟加上呢现在是作物不好种植的天气鸟更是饥不择食当然呢这样先搭网呢也可避免呢狗又直接下来帮忙挖土。莴苣类的种子呢一般都很小
所以呢，每份种子的数量会相对多啦。若没有习惯留存啊，就可以分批多撒一点，再进行移植了。也因为种子很小只需要分撒呢，让种子卡进那个土壤的缝隙就可以了。移植时呢，一样事先浇水把土壤浇湿一点，提高那个土壤的附着力啊。挖起时呢，就很容易呢带土整块挖起了。颜色浅绿色的是波士顿莴苣深绿色的则是早生期的结球莴苣。至于种植的位置呢，没有选择分区块种植而是选择混合种植的方式依据地形呢进行安排。因为结球莴苣生长的时间比较长所以呢就种在靠外侧。那波士顿莴苣呢靠内侧，日后呢先行采收会比较方便。因为这有带土所以挖个洞塞进去，盖上土就可以完成了。种完呢，再将土壤做个浇水记得浇湿一点把它浇透就没有问题了。结果影片就这样草草结束吗？因为呢，这莴苣类种植真的没技术含量若种在后院呢，连防鸟网都不用搭只是前院真的鸟实在太多了。就顺道再介绍一下省钱自行搭设防虫网的过程慢慢的呢，再搭个几组呢，就可以算是网式栽培了。最近一直在思考一个问题就是种菜的方式呢，为何很多时候呢，跟一般的种法会差很多除了因为是家庭种植的方式外呢，一定有其他的原因不过呢，绝对不是标新立异就是了。就像今天要种呢，早生型的结球莴苣跟波士顿莴苣却做起防虫网来个人理出的原因是，个人种植的时候都抓最重要的几个因素然后呢，在种植一开始时呢，就先把环境调整到定位了，接着几乎就不管它了让它自由生长了。等长出一堆草呢，当蚯蚓的掩蔽物作物也有一定高度后呢，才进行除草作业此时呢，地下的蚯蚓呢就会多到非常可观所以从影片可以发现时间花在改善或调整与配合的环境花的时间反而比较多了。但虽然开始的时间呢花的比较多生长的速度呢其实感觉快了不少了，后续的过程呢也省事了不少。而这样呢，也才有更有时间朝花园式的菜园前进种植时呢，在一旁对谈的人呢，据他儿子说呢，是谢家最聪明的男人当初问小孩子说是谁说的，小孩子说呢，是他爸爸自己自称的。而小孩子也很谦虚的说呢，他自己只是第二聪明的人。感觉完全是先讲先赢的概念。然而呢，虽然隔行如隔山不过呢，其实典型的理科男思维帮助也不小对于环境设置来龙去脉会先问清楚然后再提出简易解决的方案当然偶有佳作的太阳能自动抽水器就是他花了100多块台币做的了。而跟不同领域的人交谈呢，其实也可以增进不同的思维方向。10天后呢，移植存活率一样是100%了。浇水与漫淹呢，就足以维持着让它正常生长不过呢，这种种植环境呢，还没有达到呢初步的理想状态等长出一堆杂草之后呢，内部蚯蚓生活的环境呢就可以更为理想了。
这算是最近对于自然农法的新做法与体认啊，所以呢，目前就静待长草了。谢谢收看。